反悔吼，回头就是花啦。回头是花。三郎，过去的代志就会过去，只要你真心悔改，我永远等你回来。金车。三郎，阿娘你看啦，阿娘。好啊啦，总讲一句吼，我甲你家教无严啦，才出你这款吼不孝女。你也免想过头生气。我看赵姑娘其实伊本性也袂歹，只是一时的糊涂而已啦。莫连师傅，你知影我做人真正直吼，我无去暗害什么人，到这来吼都叫官富官爷吼，起来拍算安尼就好啊啦。当无我加大规干啦，讲啊，你无要大啊！真感谢赵员外好意，无然有下官，无论安怎一定要找到阮阿娘。即摆心愿还袂达成咧，无方便在遮久留。然安尼吼，就无要强求你啦。从以后若经过我这赵家庄啊，就入来皇帝了。哎呦！既然吼，咱敢是这样有缘哦，啊，我若有闲为车过的时阵哦，我一定来甲你交接，要来你遮住吼，住到互你赶袂走。好呀！黄车姑娘，此去你住咧赵家庄，好好来孝顺赵员外。师傅，你放心，赵老爷伊是我最克查某囝，我本来就应该好好照顾伊。搁再讲，三郎甲小姐即马拢伫家呢。啊，若是像你款的人哦，最好是互官府的人给管几年啊。那安尼伊唔才知影啥物叫做报应。小青，本来就是。想讲若转来一定会重新做人才对啦。阿弥陀佛，赵员外请保重，阮就告辞咯。慢行吼。地沟入口啊！有听内面伫咧讲，风都地沟伫咧四川呢。咱只要来向四川的方向来去，加上咱的信心，我想一定找会到的。嘿，是讲哦，找有是缘，找无也是缘啦。如果找无地府的入口，咱安尼四处分游安尼哦，嘛是缘，佫嘛真快乐。哎，有缘师傅啊！人我也是甲阮表兄去讲话呢，啊，毋是甲你讲啊。你若莫讲话吼，无人会叫是你是恶狗啦。施主，你安尼就唔对咯。人狗咧分什么款人对？啊，你含无人讲，甲含我讲，毋是共款？当然嘛无共款。我敢是袂吵你。恁两位哦，莫阁冤啊啦！从离开赵家庄到即马，啊冤无停安尼。我想，巴肚嘛已经枵啊吼。哎呦，啊你无讲我都无收到啦。互你讲一下安尼吼，哎呦，我巴肚佫咕咕叫，会作妖的呢。表兄，你看，遐有一间客栈嘞，行，咱紧来去。好，行。哎，好听啊，好听啊！哎，来这，来加。来，哎，无莲兄，来，我给你倒贴哈。啊，嫂子我你要食啥哈？店小丽，甲阮煮3碗素面，阮那边去赶时间咧。3碗素面哦。哎，像。哎，啊，阮出家人，我唔食素面，无你是要叫阮食啥？食红烧鸡哦。食素面。哎，你要食素面，你去食吼，我也无出家，我要食红烧鸡啦。好，我马上就给你传，你传。你。你该免讲啦，就算你讲破嘴吼，我也袂答应。我求你，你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会还你钱的啦。哎，虽然这间店吼是恁李家，不过你认要互金大爷，你要答应讲2天之内要搬走，啊，到即马都5天啊啦。但我若这边若是较好，我一定会带伊离开的啦。我要等甲恁阿爹爸好，要等甲当时啦，啊！搁再讲吼，若万一恁阿爹死去吼，啥人要负责？我伊袂死，我拜托你，你甲看到我几工啊！我应该做天后的代志，
只要你听我爹请大夫，我做久做袂，我无甘，我哪里跪，哪里跪。但这间店本来就生意歹啊，我请较侪人来斗食饭啦。哎呦，这我哪有法度啦？归去吼，啊，你即摆就走，即摆就走。小等咧，少贵先生，有代志好好啊讲，哪着安尼 QQ 落落的？哎呦，你唔知影啦，就这件代志吼我。知影，是毋是伊欠你帮助，无害你？是啊，那安尼，伊若将钱害你，你毋就袂将伊赶走咯？这这钱你先摕去，不过我知影遐是无够。这个现场，就暂时放在遮做地压，安尼会用的无？这，无啊，你是惊阮偷走是？唔是啦，唔是啦，这个现场看起来嘛，足有价值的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多谢师傅，你会知阮大爹，我一世人也袂甲你放袂记的。这位女施多谢主，师傅你紧起来。天下的众生，拢嘛是平等的，何况是人呢？小可代志，无啥物要紧，你唔免客气。对，唔免客气啦吼。人会见面，这嘛是缘啦啊！你叫做啥物名？我叫做李桂基。贵基哦，你会用带我去见灵尊无？小青有一手的好医术，无定会用将恁阿弟的病甲医疗好起来。谢谢，谢谢姑娘，多谢你，多谢你。但我也无答应要医恁阿爹。小青，代志甲当着啊，咱就尽量嘛。这个是阮阿爹。小青，你即摆人啥物款？唉，伊即个人哦，心的已经断去啊啦。虽然佫一口气滴啊，但是根本就是一个废人嘛。哪会安尼咧？是毋是有人要害伊？有可能哦。要拍断心脉，一定要来讲真好的人。我想，即个人的武功一定是真高悬。贵基姑娘，恁阿爹是毋是有啥物冤仇人伫咧？我嘛唔知影。一年前阮阿娘死了，阮阿爹就带后娘养死啊。我阮阿爹就听后娘的话，甲我送去阮阿姑因兜。后来我听讲阮阿爹跋事件，连这个客栈都甲输去啊。又搁提是春花，啊？春花？春花是啥物人？是阮兜请的啦。这拢是地堡金大爷甲我讲的。金大爷，毋就是迄个将这间客栈买落来迄个人？是啊是啊。后来阮阿爹畏罪自杀，嘛是金大爷提钱，甲官府疏通这件代志。上过，阮阿爹将金包，都毋敢搁再试过来啊。哎，安尼迄后娘咧？金大爷讲，伊转去后头厝啊。我嘛有请大夫甲我爹医治，啊，毋过医治拢无好。金大爷伊搁叫人要甲我赶出去，到底是拄着啥位？大人啊，我咧感觉这件代志其中必有缘故。这明明是叫人拍断心的，哪会讲伊是畏罪自杀？敢讲有人要害阮阿爹？啊，毋过为啥会甲害咧？依我看，你迄个后娘，搁个金大爷，因个嫌疑上大。无毋对，师傅，我看吼，咱应该来去找迄个金大爷，甲伊见一下面。
对啦，啊，这个现场吼，都是因暂时抵押。这支现场伊有一种我讲袂出的力量，这个会上有相当的力量。金大爷，敢会甲这件代志有关系？无可能，李天才伊向不交济，伊无可能交给一个遐尔济风化人士。哦，对了，你讲因即摆暂时住伫客栈，无毋对啦，啊，毋过吼，因本来无要住落来的意思啦，啊，毋过看到过期啊了后吼，伊阁忽然间想要住落来，我感觉吼，这件代志恐惊有问题，所以我就较紧走过来，甲金大爷你报。就算讲因针对我来，安尼又阁是安怎？卡踏伫别人的地，就算讲用什么三条六去，伫我的地头，根本就无可能对我安怎。当嘛好啊！大声话，什么人袂晓讲啊哈？唉，你是出来要创啥？我毋是有甲你讲过，代志都还袂煞，无代志敢莫出来。哎呦，人会关心你嘛，万事吼爱较细致有较好啦。搁再讲，迄三个人什么来历，你也无清楚啊。放心，代志交代好，我咧甲你办代志，倒一阵你无满意。互我上袂放心哦，还阁有过期啦。这死查某鬼啊，若一工无死哦，我一工袂食袂困的。一个死查某鬼啊，哪有什么作为？这件代志交代后日去办好。后伟，你先去转客栈，你知安怎做吼？我知影，金大爷，我先过去。其实哦，你早都应该将伊解决掉啊！你何必倒留一个虚幻伫的咧？这件代志免想要急躁，若无会向坏去。反正吼，规矩伫我的掌握中，随时我都用小心去调。啊，来，小陪我一下。金大爷，金大爷，哎呀啦，哎呀啦！后悔你哪个倒转来？迄三个人吼来找你啊！我正多想要找因，因竟然先找来。啊，心肝，你先秘者，这个现场是哪个去？请入来。是。这位应该就是金大爷吼。无唔对，我是金宝，请坐。你是新人，找我有什么代志？兵争就是报复的。啊，我吼，会算讲咱会当等遮见面吼，算有缘啦。啊，有缘吼就是有缘，有缘就是我。阿弥陀佛咯，吼。你若是要化缘，用做客栈的社会就好。反正间客栈嘛是我的。这我知影。兵争今仔日专工来拜访金大爷，就是为着要了解你家这件命案。我身为地保，嘛是命案发生了，我才知影。李添在伊收小倒转来，起小煞来杀死因某，而且佫试过来杀死着伊的查某囡仔春花，了后伊才自尽无死，变成真。哦，那照你安尼讲起来，李添在伊是一个杀人的罪犯，是安怎官府无掠爱去治罪呢？这，我甲李添在早就有熟悉，而且我身为地保，哪有可能讲无甲斗相共？搁再讲，李添在伊即马昏迷不醒，而且佫残废伫咧，这件官司就准拄煞。哎，我是也感觉足奇怪呢。你既然甲李添才是好朋友，那安尼为什么李添才落难，因兜的财产拢变成你的呢？这我若无讲，恁当然嘛唔知影。李添才看起来老实老实，其实伊贪欢好色。伊喺原配死了后，伊来带杨氏为妻，但是伊原伫外口学袂来。有一摆对着一个查某仔，去互设计，甲骗伊的钱。因为数目真大，所以才摕咧客栈内底啊。哦，就是安尼哦。唉，莫怪，人咧讲吼，小字顶面一支刀啦。唉，有影，实在是罪孽咯。
过去姑娘，伊是一个真软弱的查某囡仔，即马雄雄来失去外靠，实在非常的可怜。金大爷唔知当手下留情，等后因老爸会病若是好起来了后，才叫因离开客栈。这，其实我会赶伊走，嘛是为了添一好。你讲啥物啊？你讲赶因走是为因好，这是安怎讲？是啊，假使添大即摆若醒起来，官府哪有可能讲无伫伊的罪？而且我的客栈人客出入入，一个昏迷不醒的病人伫我的客栈，对我的生理有影响伫。若假是安尼，民警就无要搁伊强救你了。阮会想办法，先将因刷去别个所在。最后，我想要请教金大爷一个问题：你讲，你唔知影伊杨氏即摆人伫咧倒位无？我只敢知伊转来后头厝，但是后头厝伫咧什么所在，这我就唔知影。夫，是安怎要将我爹浸在水中呢？你免烦恼啦，小青会安尼做，一定有伊的理由伫咧。小静姑娘，这个方法敢确实会当救阮阿爹？当然嘛是正确的。我是用以阴攻阴的办法来医治。即阵互伊点只吸收有限机器，3工了后，互伊服用熟长草，到时阵伊自然就清醒起来。真是的，多谢你，多谢你。你先唔免甲我说多谢，我话先讲在前哦，这3工之内哦，免有人顶动着恁阿爹。要若无，不但无法度医治恁阿爹的病，恐惊恁阿爹嘛有性命危险哦。我知影。若假是安尼，要无我甲有缘师傅就在遮顾你施主。小青，除药草的代志就麻烦你了。我家己一个去哦，唔嘛，哼！搁再讲吼，只有结婚山的药草才有效。我看安尼啦，有缘师傅，你甲贵基点样照顾因阿爹？无咧兄，你甲我来结婚山。咩？结婚山，这个地名我若听起来这么熟悉嘛？袂使，我甲木莲当家，你家己去就好。哦，我家己一个去当然嘛是会用的，只不过结婚山路途遥远，到时半路若是发生什么代志，我是会负责的哦。什么代志？那你讲起来，因三是养武功的人，也就是讲，因早就挑破李天才，并不是自杀。哎呦，安尼是要安怎啦？万一吼将迄个碰到底命救醒啊，一切拢害了去啊啦！你放心，既然你分两路，咱能一个甲收拾灭掉。啊，你的意思是安怎？一不做，二不休。咱规将李天才甲太师来一个死无对证，然后才对后壁来追杀掉结婚山的人。不过吼，那万一对方的武功高强，是要安怎才好？即马甲所留一个武功高强的人来替我做一件代志就好。什么？你是什么人？既然遐尼大胆，甲走你来金大爷好做。你真深的内力，阁下究竟是什么人？爱你，将你，爱你不丢，将你变好。爱你不变，将
啊，为了爱，怎会变成互相的伤害？明明你是我啊，为了心爱，现实的生。